各位同心，那我们现在开始上课哦。这节课一样由我们潘讲师演讲，请掌声欢迎，谢谢。啊，咱各位同心，大家赞，大家好。三暝有睏好无？啊，对，跟我同款，拢睏无。好多我伫后边秘书长咧演讲，我拄久哦，够歹势。我差不多四点就醒个，啊，就目睭金金，就睏袂去啊。啊，那只吹冷气凉凉吼，真好睏哈，有够歹势。那么大家辛苦了哈，因为热天，我相信伫热啊，那无冷气真正无好睏哈。大家今仔日伫这教室算点到较幸福哈。那么等我讲到这哈，啊，咱继续来上了哈。来，第三个主题就是讲，咱来参考其他国家因自治建国吼的模式来探讨哈。来，咱来看古巴，这跟台湾个同款哈。这是美国跟西班牙1898年战争，吼，然后两三个月后就西班牙的建书啊哈。那么因伫巴黎签一个巴黎合约，西班牙吼放弃古巴。跟台湾同款，割让菲律宾、波多黎各甲关岛给美国。好，那么美国协助古巴，伫1902年5月20日，予伊独立建国。啊，当然，美国有美国的战略思考。啊，伊迄当时是讲，伊跟西班牙交战，主要要予古巴独立。所以建后差不多两年后，在美国的协助之下，古巴独立哈。但是真可惜，古巴的民主无外久就迄个卡斯楚个政变哈。好，过来咱来看古巴跟台湾这两个所在的境遇来做一个比较。两个拢是因为合约被放弃哈，但是古巴独立成功，那么台湾甲即马地位未定。这个原因就是讲，古巴原来是西班牙的殖民地，啊，干那殖民地开始独立建国。那么台湾在1945年4月7日，大日本帝国宪法在台湾实施了。从刚开始，台湾已经变作日本神圣不可分割的领土，所以割让未出去啊。啊，历史世界大战1943年，罗斯福总统。伊对这个国际法无了解，啊，当然迄阵罗斯福的大战略就是讲，迄当时蒋介石已经败逃，得以秘伫个四川的重庆，苏哈也派密使出来跟伫中国的这个日本军的苏联派密使咧谈判，准备要和谈，啊，安生讲。蒋介石就讲：“啊，我沿海遐先分到去哦，你日本皇军占领好。那么内陆，哦，要顾一寡省份，无有日本军占领，啊，就安尼好，停战，互你占了，互你占了，剩的要我蒋介石的势力范围。美国的情报系统得到这个消息，赶紧甲罗斯福报告。所以罗斯福唔爱想一个策略讲。”来来来，你蒋介石，你来开罗来作为开会，我甲你尊称你哇世界五大强国的领袖哇，中美英法苏哈、哦。啊我，你来啊，我和你，你继续抗日，我和你美元，和你钱，和你粮食、粮草，和你武器，但是就是你要继续跟我抗日，因为美国德胜话讲，和我。迄日本军甲我奇袭珍珠港，我即摆要反攻。啊，你若讲跟日本军和谈了，日本家伫中国迄100几万的日本军若撤一半出来，50-60万，日本军若出来顾菲律宾、顾台湾，安尼我美军要反攻日本歹战，美军爱去死足侪人，所以用这个策略。就蒋介石来开罗
会议。你知中国人第一爱民主哦，应该先讲是四大五大强国的领袖之一哦，应该叫总爱钱，我给你钱，给你物资，给你武器哦，应该就得调调啊，得真正来开会啊。但是这个策略，讲战后要去甲台湾甲平和兴和中国和中华民国，啊，这对蒋介石来讲，哦，伊会当做民族英雄，哦，将来历史一定写到讲，哦，偌好都偌好。但是丘吉尔反对，斯大林听到讲，蒋介石也要来开罗开会，斯大林不会出席。所以到尾也跟他剩三巨头：丘吉尔、罗斯福、甲蒋介石，因三个伫开罗开会。所以，咧开罗这个宣言无签字，吼，这根本是一个美国主导的一个策略咧，吼。歹势啊！所以，伫安尼情况下，蒋介石唔卡阁继续咧抗日，哎，其实伊拢咧。厚植家己的实力，因为蒋介石嘛知影讲，总共战后嘛爱阁扛共产党、毛泽东，爱阁输赢一摆，所以拢无真正咧抗日，拢咧厚植家己的实力，甚至甲美国个美元的物资啥去咧卖的钱，拢国民党个口袋内底，所以国民党真正足好壮烂，烂到会当许中国人甲赶出中国。他流亡走来台湾，哈，好。过来，咱来看菲律宾的建国模式。同款，是因为美国跟西班牙战争签巴黎合约，为西班牙合法取得菲律宾，哈。那么，受制菲律宾的独派分子的反抗军游击战，台湾有台独，菲律宾嘛有非独，哈。那么，在菲律宾的反抗军游击队，哈，不惜去骚扰美军。去打美军，啊！伊拢游击战打了就跑，啊！即个美军派兵去甲追击的时，伊就为这个岛走过迄个岛，你菲律宾哦，较大粒的岛两千几粒，啊，所有拢落岛四千几粒，啊，所以对美军来讲足麻烦的，足歹追剿，啊，佫拢全丛林，啊，好，所以美国到尾也想讲，啊，好啦，叫反抗军的首领来谈判，讲来，你佫互我继续。通知哈、哦，通知了十当，甲菲律宾的行政行动做较好咧。我教你菲律宾人，你家己去自治。所以伫1937到46这十年的自治时期，但是中间内底哈，1941年日军去攻陷马尼拉，啊，麦克阿瑟迄阵底下咧做总司令，伊甲菲律宾的总统做。再撤退去澳洲，啊！但是到1945年到的初二日本投降了哈，来到1947年的7月7日，在美国的协助之下，和菲律宾独立建国成功。啊，你注意啊，这个7月7日，跟美国的独立纪念日同工，所以菲律宾的国庆日跟美国的国庆日是同工。啊、那么真趣味，咱台湾民政府伫2010年7月7日，你主要听好，我那7月7日，伫美国的协助之下，咱伫华盛顿特区，美国的首都，咱嘛伫遐挂牌吼，伫遐运作，啊，这个日期嘛足趣味的，而且美国佫邀请人叫咱去9月7日，吼、哦、7月7日挂牌。九月七日嘛是伫美国华盛顿特区办一个酒会，好、哦，咱个成立个酒会。啊，九月七日啥物日子？旧金山和平条约签署个日，啊、哦，所以美国嘛是真趣味的，伊咧安排即个日期，哎，拢有含义伫内底。叫咱九月七日去啊办酒会，意思就讲。咱台湾，你爱会记的，台湾的地位将来爱靠旧金山和平条靠我多，甲台湾的地位呈现真正的地位，好、哦，唔是台湾关系法、哦、好，
过来，咱来看下立陶宛的建国模式。哈、哦，那么立陶宛伫波罗的海一个三小国，爱沙尼亚、哈、哦、拉脱维亚、立陶宛，这都伫白俄罗斯的哈、哦、西北方哈、哦，乌克兰个起底只哈。好，那么另外立陶宛伫隶属建奥的随后苏联，啊、哦，莫斯科伫只嘛哈，随后苏联个并吞。但是立陶宛人我算真有骨气哦，哈！你注意看，因伫1990年的3月10日，因的民间议会家己宣布独立，但是迄阵的国际社会拢观望，唔知你咧算真诶啊算假，所以无大个国家美国、哈、哦、加拿大拢也无甲承认。但是迄阵立陶宛的人民，因抵制苏联军政府所举办的选举，互伊个投票率。低于30%，安尼，这个动作，都全世界的人了解讲，哎，你真正无希望过，和苏联军继续甲你军事统治，所以因尾也因甲你办，哇，这个苏联军所办的选举投票率低于30%，就等于讲，国际上嘛无承认苏联阁继续合法统治这个立陶宛的这个合法性啊。这全世界都了解啊，那所以，伫1991年9月7日，因完成独立公投，迄阵苏联看大势已去，等到苏联率先个承认啊，啊，当然其他世界国家都拢陆陆续续个承认，所以立陶宛啊，真紧就加入联合国啊。啊，咱为立陶宛抵制苏联军政府的选举，咱来甲讨，咱来探讨的。因有这个志气，来表达讲，因无要割服苏联军政府来统治，所以投票率低于30%，全世界就知影讲，立陶宛无要割服苏联非法军事统治哈。那么，咱来看咱台湾人参加中华民国流氓政府的选举，甲伊投票的效果。你伫选举迄一天，你摕中华民国身份证，打入去投票所，咱就先输一半呀。安怎讲？因为你已经家己承认讲你是中国人，你开始摕中华民国迄个国民身份证打入去投票所来选举，啊，你摕迄个身份证去甲领选票，在自由意志之下秘密投票，啊、哦，你当因那里，你就承认讲伊这个政权是合法。您所选出来的这个美国人马英九，咱搁甲选台湾人搁选伊选两届，吼、哦，这是有够见效。台湾人读个无清楚个安尼，选一个美国人，哈、哦，来选来做来管台湾。那么，伫安尼结果之下，都导出来结果，全世界拢认为恁是伫民主，搁伫自由意志之下所导出来。的结果，当然外国人拢来承认，这是一个合法的程序。恁选一个身份不明的，有可能是香港迄个英国人，因为马英九在英国、香港出生，哈、哦。啊，那伊英国因的属地主义，你伫对他出生，你的国籍就是迄个国籍。哦，所以真趣味啊！马英九这新闻在身份不明。到底是中国人，还是英国人，还是美国人，搞不清楚呢？好，好，好。那么，咱本土台湾人应该要抵制所有任何中华民国体制内任何的选举，无论总统、立法委员、县市长、哈、哦、议员，咱拢要抵制。啊，这真侪人会误会讲，嗯，啊，咱卖去选，啊，都拢要国民党掉去啊，无唔对，咱拢卖去选。好，投票率低于50%就好啊！全世界就知影讲，恁台湾人袂见过中国人国民党管，好、哦，安尼，咱唔开会当真大声来讲，我台湾要找阮家己的路，哦，看是要转去日本，哦，当然这照程序是一定爱先回归日本，哈、哦，因咱本来就是日本天皇的这块土地，哈、哦，好，伫安尼情况下。你若去抵制选举，
含你无去地界上去甲投票，你愈投票，外国拢愈认为中华民国这个政府是恁台湾人，包括中国人，伫台湾的这中国人，做会算出来，所以变成它合法性，而且佫有延续性。你愈投票，投出票，你看总统选举拢70几%，拢75%上下，这足有代表性的啊！你若投票，你拢差不多50%，外国人也有怀疑讲。啊，这有的介只拢硬方动员出来算的，75%其实咱就足歹讲，台湾人反对国民党这个体制，所以咱愈去投票，就是愈延续国民党中国人伫台湾统治台湾的生命，中华民国一直延续就是安尼啊。所以立陶宛那个摩斯丹来会记迄、那个，我那个 case 哈、啊、好。过来咱看琉球反乱模式哈。啊琉球1952年2月2日，我那成立琉球民政府啊，同款伫美国的主导之下嘛，有行政、立法、司法啊。好，那么伫1948年到1958年，迄阵用美巡军票代替币制啊。那么1958年以后，它改用这美金。那么1972年，琉球反乱进前，琉球人若要去日本的本土。要去遐做生意，还是要读册？爱用美国琉球民政府所发行的旅行证件，才会当离开琉球。因为琉球迄阵等于日本的境外，因为是占领区，哦，是美国的占领区。要离开琉球，要去日本等于爱等于出国的意思，唔是国内线哦。好、哦、，OK， 好。所以迄当时爱去。向琉球列岛美国民政府来申请这个旅行证明书，这等于护照的意思哈 ，passport 的意思哈。OK， 那么将来咱民政府嘛要要求美国，你爱发这个旅行证件给咱哈 ，travel document 哈、啊，这是美国国土安全部哦所做的，类似哈，将来咱原来类似的提这份台湾人。不应该摕中华民国护照，因为咱不是中国人。咱即马摕个签证一本，迄假啊，非法的。啊，当然美国拢睁一只之眼闭一只眼，模糊政策啊。好，那么1971年6月17日，美国跟日本签琉球反乱协定。这进行伫1969年，迄阵日本政府已经建了。重建复兴了真好，日本政府日本人有赚到钱，所以政府有钱了，去跟美国协商讲，问讲，那么我爱赔你美国偌济钱，你卡要加琉球还给我？迄阵美国加开3亿2000万美金，吼、哦，伫差不多40几年前了哈、哦。那么这条钱交了，所以因伫1971年签琉球返还协定。根据这个琉球反乱协定，尼克森政府在1972年5月15日，把琉球还给日本，包括钓鱼台拢还给日本。哦，啊，你要注意，无办公道。哦，有的民进党独派的人拢写讲，琉球是因为，哦，公投，他等于日本的，不是啊，无、哦，是根据琉球反乱协定，这定义是啥？清偿。协定的对吧？我日本因为去甲你奇袭珍珠港，去跟你美国修建，你美军四级飞行机载落来，准许我神风特工队哼沉落，这财产、人民生命的损失爱赔，叫做战争债。你还这条战争债，这条还琉球是开3亿2000万美金，哦，迄阵30几年前，哦，要40年前，迄、那个代价是真高哦，哈。好，那么有人会讲，嗯啊，钓鱼台对琉球行登于日本啊，啊，钓鱼台不是咱台湾的吗？迄当时是日本日迄落，桃城有无？宜兰的桃城的行政管辖区啊，钓鱼台迄阵是安尼，啊，你莫忘记，钓鱼台是台湾的，无唔对，吼、哦，迄阵是日本时代台北州宜兰厅的桃城管。啊，你莫忘记，台湾什么人啊？日本天皇的，所以钓鱼台当然嘛是日本的，哈、哦。
过来。啊，咱来看琉球伫美国军政府占领下，伊的指挥结构系统是啥款？哦，咱来看看这个图片。这个是建后差不多四十年较解密的一寡资料，予美日本的一寡学者专家来研究，较了解讲哦，迄当时因的指挥系统是安尼，就是美国合众国政府下卡的国防部啊，下卡的美国军政府啊，下卡有一个民政府哈、啊。这个军政府依靠资格命令，还是下指令，予当地琉球政府来管冲绳这些住民。啊，讲这个指挥模式，咱个刷过来这边，美国的国防部下卡的台湾军政府，甲下卡的台湾民政府。靠主给下命令、下指令，和台湾政府来管台湾平和的住民，安尼。所以咱这个台湾民众先来挂号，将来这个名也提掉，变作台湾政府，啊，安尼。OK， 好。那么六十几年来，即摆讲七十年啦，哈。伫中国国民党的党国教育下，足侪台湾人。伊又到变作中国人，认同中国，哦，真重要。伊用一句咱台湾人的话：“我是台湾人，也是中国人。”哦，这句话咱台湾人听七十当，听久了就认为讲这对的。讲白贼，那讲半年哦，差不多大家拢相信啦。电视报道你啊，大家敢讲我是台湾人，也是中国人，大家都信啦。何况讲七十当。何况讲是迄阵白色恐怖，二十八事件，甲咱的三万的精英抬了啊，再高人又抬了，我都替台湾人出声拢抬了去。第二代佫起来，遐嘛伫美的都事件佫要抬去，吼、哦、啊，所以我都觉醒，离开一旦跳出国民党的这个禁区组吼，算无简单啊，尤其恁佫敢来遮上课。即乃以前叫做叛乱集团啊，咱遐吼，早就了关甲生煞无啊，吼、哦。好，那么咱若甲2008年甲2012年迄两届总统，你讲中华民国总统大选吼，啊、哦，动作统独公投，诶，咱迄两届拢输呢，吼、哦，这伊结果会变作统派的台湾，搁互中国合法并吞。你也想2008年，谢中廷跟马英九。输200万票，小英气势遐好，哦，2012年佫输80万票，这两个拢是毋是通牌马英九兼独牌谢中廷，通牌马英九兼独牌蔡英文，统独公投，所以美国是安怎动阿扁也袂使公投，就是咧惊这点啊，投出来若输咧，全世界拢要承认讲。拢认为讲啊，恁台湾人都要欢喜，要跟阿强啊合作伙啊，所以恁会选一个通牌的马英九，安尼是作假啦的呢吼。这伫国际上，这是民主合法的呢，这有可能呢。到迄个时阵，美日安保条约嘛，恐怕很难插手干预。爱尊重恁台湾人的民主选择啊，因为美国是号称自由、民主、法治、人权的国家，啊，我尊重恁台湾人的选择啊。我每日安保条约变作出兵，变师出无名的，所以到迄阵咱台湾人会沦入勇士浩劫，而且代志就大条啊呢，哈，好。过来，咱来看，如果咱台湾，啊，我今麦讲的种如果哦，若要独立建国，爱负什么责任义务甲风险？来，咱看，第台湾人爱家己纳税金，纳的税金来饲这服兵役这些人。哦，来保卫台湾，即个税金嘛来买武器，还是家己发展武器，哦。第二个加入联合国进程，爱家己致力防止中国武力并吞台湾，其他的国家无法理，嘛无义务出兵干涉。咱了没有跟别个国家建交，其他的国家当然无法理、无义务来跟伊斗相共。你阁无加入联合国，联合国嘛无都派兵，好 ，OK， 好，即咱会当以东帝汶独立建国做例，哈，来，咱来看东帝汶
伫遮，伊边啊有一个罗马国家，含咱台湾讲啊，有一个罗马国家，这个叫做印度尼西亚。好，咱来看，当地人伫1975年10月2日为葡萄牙独立出来，好，成立当地人民主共和国。但是阿美夫加入联合国，到刚好到迄个印尼甲入侵并占领。在1976年7月变成印尼一个东帝汶省，然后20年的中间统独战争哈抗争，造成到10万至25万人的死亡。好，好，来到1999年8月30日，在联合国监督之下举行全民公投，当然大部分的东帝汶人同意从印尼独立建国。好，好，但是在公投了。9月下旬，差不多1个月时间，印尼军阁继续杀差不多1400个东帝汶人，并摧毁东帝汶大部分的国家的基础设施，造成到今仔日，东帝汶还是全世界上散赤落后的国家之一，大部分的物资拢爱靠外国的援助。啊，这作者哪里啊？吼，啊，这敢是这款的独立的结果？敢是咱要爱台湾经营同款哦？你若独立？真危险，就是讲边啊，这罗马国家，哦，即马个，哦，气，哦，欠寡寡气压个安尼，哦，所以咱爱做些事，尤其独立，台湾无独立的条件，因为这块土地唔是咱台湾人的，是日本天皇的，你凭啥要讲独立出去？哈，好，啊，咱来。看伫美国政府管辖下来做一寡比较哈，一线之隔哈，以新墨西哥州跟墨西哥国做比较，这个新墨西哥州，下卡这个墨西哥国 ，OK。那么这个迄阵美国跟墨西哥美墨战争哈，啊，这个墨西哥州跟墨西哥国这个边界哈，了作者墨西哥的人拢要偷渡入去墨西哥州。什么原因？因为那边在美国管理下，靠法治、民主、自由，哈，阿嘛靠探价。墨西哥国这边派探价，甚至拢挖地道偷渡过，好吧？连毒品嘛被偷渡过。啊，这个表示讲，绝对是这边的生活水准较悬，所以这边的人唔开被偷渡过。OK。好，那么美国跟加拿大这个边界基本上差不多不设防。这边美国跟这边的加拿大水准边关，所以你真罕的听讲什么加拿大人要偷渡来美国，还是美国人要偷渡去加拿大？唔免，因要会使讲做自由出入，管制很松。啊，这两个拢是高度民主、自由、法治的国家。啊，除非讲你是犯罪通缉犯，唔开。逃走，好 ，OK， 过来，一海之隔，共军红色占领红色中国，美军占领台湾来做一个比较。当然，台湾起码虽然伫国民党的统治之下，但是起码伫美国的掌控之下，起码民主一天一天，包括咱台湾人的打拼，好，民主自由咧发展，哈 ，OK， 所以你会记20几年前台湾钱阴卡巴。中国人，查甫拢要偷渡来台湾打工，好无？我们做一个偷渡的人为福建的平潭岛偷渡来台湾。OK， 那么表示讲，咱的生活水准高，啊，自由发展，哈，好。那么台湾在美国军政府管辖下，然后台湾人驻地免税、免征兵，因为。台湾方占领，台湾的国防，咱免去做兵。台湾的国防，美军爱负责，哈、哦，好，国防经费，美国爱负责。这个国防经费，吼、哦，这多大条？干那这省下来经费来建设台湾，会当变作东方瑞士理想家园。我有只足万谈，我细汉伫庄卡。溪流足清气，水质足好，鱼啊足侪，鱼啊虾啊，鱼嘛，落迄个田里一堆，
要未死，只要你肯动脚动手，你若巴肚枵去溪，河鱼也着有啊，做一寡陷阱，掠青蛙拢有。结果国民党来，干那叫咱去拼经济，拼经济，牺牲咱台湾的环境，好污染一大堆，哦，农药也无咧管制，啥咧乱舞，哦，所以造成遐动植物拢足个拢无去啊。我最近啊所看遐鱼啊，二三十种鱼啊拢销声匿迹啊，拢死了了的。即马迄溪流内底剩几种鱼啊？差不多剩三种，一个本色鱼，一个乌钩鱼。啊个啥？到迄个土沙来迄款麻迄类的，迄耐脏污迄款的。剩下遐彩色的鱼啊，足侪足水的鱼啊，拢胖见，白质也无去啊！吼。啊，老一辈拢讲无啦。我那咧怨人讲，哎，足侪啥物物件拢无呀？老一辈拢讲，啊，对日本人转去啊，拢安尼讲。中国人来了吼。东家动植物，介只拢无去啊！哈，因为我迄阵做囡仔，阿伯真正捌看到德鸡啊，唔是罗毛吼，我是讲，伊迄真正台湾话个吼，第一家讲称，迄一只敢那像鸡啊呢，啊德鸡内底安尼咧弄，我捌看，但是无几年后就销声匿迹啊！哈，好 ，OK， 好，来，咱第六来看。以台湾人的名要入联，甲以中华民国要阁重返联合国来做分析。好嘞，以台湾的名申请加入联合国，这是阿扁啊就任了哦开始发明的，因为过去拢用中华民国，拢用好多顿啊吼。结果阿扁啊用台湾的名来申请，啊你也是先了解，要加入联合国，联合国的主权是以国家为基本单位，联合国哦，迄、那个国，你也先是变作国家。就敢那讲，你要加入农会做会员，你爱是农民，吼、哦。好，那么台湾是不是会当做一个主？台湾是不是是一个主权独立的国家？唔是嘛，吼、哦。因为呐，国家的认定有四个标准：第一，爱有人口，吼、哦，爱有固定的领土；第三，爱有政府；第四，爱有外交官。啊，这看台湾国界情拢有呢。人口歹势，今嘛这台湾国的人敢有发身份证？无呢，咱台湾人退拢中华民国身份证，吼、哦，所以无人口。法理上台湾国无人口，这块领土日本天皇的，唔是台湾国的，所以嘛无领土。今嘛这个政府叫做流亡中华民国政府，唔是你台湾国政府，所以嘛无政府啊。即马即个有22个小朋友国家有外交权的，歹势你甲提伊个建交公报出来看，拢是中华民国派外交官去跟人签的，唔是你台湾国派外交官去跟遐小朋友国家签，所以嘛无外交权，所以这四项无，对台湾当然唔是一个主权独立的国家，所以你根本无资格，哦，无国家这个资格，哦，好。那么台湾目前的地位，敢那是日属美占呢？哈，台湾目前嘛，敢那是一个地理名词呢，唔是国家。哈，阿扁啊，送这个文件要去申请用台湾的名加入联合国，联合国秘书处看了无看，甲退件，好吧？阿扁的意思是想讲，啊，我不要去抢中国中华民国这个。然后国这个习次的岛啊椅啊，我家己用台湾的名做一条台湾岛啊，甲一个台湾椅啊，我要坐到边啊就对啊，无要过去抢一块，结果资格不符，哦，看改成头拄啊，咱头拄啊看改成台湾国这啊改成拢其实拢无，法理上拢无，伫国际上绝对讲国际法理，好、哦，唔是你凭空想象、自以为是。好、哦，唔是讲你要家己做一条岛啊，做一条椅啊，就要搬去联合国，无这个代志哈。所以阿扁也无在伊往读法律的，结果伊读的是一般的法律，吼、哦，
一般的这个商业法律，不是国际法，不是国际建筑法，所以无了解，凭空想象。好，好，过来。卡斯台湾若要建国，爱有五个步骤。卡斯哈，我正就讲，如果你若真正讲台湾有资格要做一个国家，来，第一，你爱要求美国军政府入来台湾，哈，终结国民党政权，把这个政权交予咱台湾民政府和台湾人家己自治。这第二步，第三步，爱个台湾返还。日本就是依照琉球模式，哦，啊，要求咱的母国日本政府去跟美国政府协商，讲爱开偌济代价，这个战争在台湾爱献偌济，较有法度，吼，陪到美国欢喜，啊，甲台湾献予日本天皇 ，OK？ 琉球若开3亿2000万美金，我看台湾可能爱100亿美金。百美金就要3000亿台币，因为迄当时菲律宾是为咱高滨地区、台南地区的临时战斗机飞到马尼拉，去把克拉克空军基地的迄个飞行机拢打败，摕到制空权，所以日本军唔可以当伫足短时间就把规个菲律宾占领起来。因为摕到制空权，连咪就是包括制海权拢摕到。美国的海军就无空军保护，所以紧紧麦克阿瑟的建书就爱撤退哈。好，过来，台湾的这个战争在那败了，返还日本了，咱爱个要求日本的母国伊的参众议院来制定领土分离条款，来做法源。有这个法院，才会让我们台湾来公道要决定未来要怎样，看是要继续加入在这个大日本国里面，还是要让台湾以联邦的邦联的方式，像大英国写尊称日本天皇为元首，但是自己的国家，自己台湾我们有自己的国防哦，家己的外交，啊，但是尊称日本天皇为我们的元首，就像即马澳洲啦、加拿大，嘛是尊称英国女王是因的元首，哈、哦，赶快。那么有法院，咱唔可以这样公道，哦，唔是讲像即马阿扁阿伊迄阵就一声就要讲公道，要甲台湾公道独立出去，这国际话未通，这绝对要一步一步来。民进党这独派人士，伫遮就直接要共跳来到后壁，中间拢无要共管，拢无要管。台湾配合即块土地有两个头家，即你啊记好。一个有台湾配合所有权证的主人叫日本天皇，第二个债权人，日本甲台湾配合，日本天皇甲台湾配合等于抵押伫美国手里，所有权证迄个美国地条咧握有。我怎有讲握有不代表拥有。你等你日本政府有钱，提钱来赔，把战争台湾骗回，战争再还掉，这所有权能还你。啊，看日本要安怎处理台湾，靠日本去处理哈。啊，是咱台湾人要求那个天皇要求讲啊，阮都要叫头拄仔讲的领土分离条款啊，做好了，阮家己来公道看要。台湾人来决定要搁留伫大日本国内底，还是要家己独立出来变邦联，跟美国成为邦联，哈、哦，甚至买将做中立国，跟日本等距，跟中国等距，跟美国等距离，哈、哦、，OK， 好，好，过来，以中华民国名要重返联合国，哈、哦，头拄啊，咱用台湾的名要申请联合国，头拄啊讲的。刚才台湾什么都有，法理上通通没有。台湾做成，刚才讲一只高山啊，人模人样，有脚有手有目睭有鼻啊，啊你把身躯洗好清气，西装我那个穿嘞，看嘞手看嘞，讲来，
我带你来火箭事务所申请身份证，足成安尼。有啊，有脚有手啊，啥物拢有啊。加上后人后政府后外交官安尼，其实你还没有进化做人，你就无可能去火箭事务所请身份证出来哈。好，啊，中华民国要重返联合国，啊，咱来看1971年10月25日。2500号，另外各位，这一文讲哈，恢复中华人民共和国的一切权利。成立伊的政府是代表中国伫联合国组织唯一合法的代表，并立即将蒋介石的代表位于伫联合国的组织甲所属一切机构中所需要占据的席位驱逐出去。你注意看，上面人又驱逐出去，是蒋介石的代表。所以，伫联合国，迄、那个桌啊、顶管、迄个名牌，还阁是 China 无变。好、哦，只是换政权，无论你是蒋介石政权代表中国也好，还是毛泽东政权代表中国，迄、那个中国牌拢无改。好来，咱来看。啊，迄、那个伊啊，蒋介石也代表向驱逐出去，即马我上这。当然就是换毛泽东派出去的代表在遐坐嘛，吼、哦。OK， 咱来看，这个就是毛泽东，吼、哦，因共产党中国共产党因所派去的代表，吼、哦。这个名牌 China 拢在底下，刀啊椅啊拢无换，名牌也无换，换毛泽东派去的代表在遐坐安尼，好、哦，安了解无？啊，即马。蒋介石代表用驱逐出去，即马马英九又搁要骗用要搁重返联合国，敢有可能？无可能嘛！你是非法组织，而且你没有已经不是代表中国啊！你是走去你变流亡，走去日本的国土台湾，直接成立流亡政府啊！你即马凭啥物要来过来抢这个位？这法理上讲袂过哈！啊，咱来解读 China。啊 ，China 呢？以前用瓷器哈，古早科技制造业无发达哈，因发明中国发明这个是算完了造福人类的一个物件，无唔对哈。拄啊，这个我较学落会对的哈。啊，阵白色瓷器上去欧洲后，迄价钱含黄金啊变贵。所以澳洲人迄阵想办法，那要研究吼、哦，用鸡卵壳，用学这白可能用鸡卵壳做的，结果做袂开哈、哦。好，所以去那边一个瓷器的代表哈、哦，代表中国艺术了哈。阿兹呢，这是用日本语用音译哈，去那哈。啊，介句话中国人啊，听到兹那吼，都掠狂，都起动。奇怪，迄个音译像咱咧讲迷你琴 ，mini， 咱嘛是用音译噶，反正 mini， 那无代志，而且用音译噶，反正是西南安的中国人的俩讲，哈、哦，介奇怪。啊，那用台语是 China 哈 ，China。啊，即嘛中国人，咱较早台湾人拢讲食国民党诶，好无？啊，即嘛。同款，共产党改革开放吼，邓小平改革开放了，开始有钱了。即马中国的官员嘛，足知影要食共产党的吼，因为公务人员足个办呐餐会，反正食共产党的，啊去开会，完了去旅游开会，食面羹吼，吃哪？啊，即马来。都跟上好谈，尤其是共产国家专制的国家，一个行政命令讲这条街啊路要拓宽要拆哦，喷漆5月30拆，你若5月30无进前无搬走无物件无看好紧走吼，怪手来就卡落去啊！吼、哦，而且这。中国官会让他们建商，哦，拆股，拆除都更起新大楼，
赚大钱。啊，即马过来，你著知影讲中国的系统就是贪污的系统。台湾本来是已经和日本人五十档加加修习修法，吼、哦，去修信用。那么修法，我著定讲，人讲，讲出来就遵守，答应就遵守。啊，台湾人、日本人甲咱过加五十档，台湾人脱胎换骨，吼、哦。刚才讲休息间。日本时代，咱咧讲火车拢嘛讲慢分有无？因中国人来了，拢讲误点，啊，一轮钟甲一点钟是差六十倍呢。啊，你就知影讲，台湾伫日本统治这五十冬，日本人足认真要甲台湾变作一个伊新的一个所在，怎啊？模范地区的对了哈，因为日本本身有那官僚主义，迄老的拢占伫迄个中央位，少年的升袂起哩。啊，拄啊台湾这个吼，足开放，从会使讲足荒芜的所在，啊，你少年的后壁留学转来，来到等于日本无多法律，日本天皇甲派来台湾发威哦，这少年的，你看设计。台北宾馆、哦、台湾银行啦、啊，还是总统府，迄种日本的新锐伫后壁，后壁的建筑的这个巴洛克建筑的这个优秀的学生留学回来，伫日本本土无法度发展，来台湾发展较足好势，所以真可惜，若讲日本无走，战后麦克阿瑟以后命令兵蒋介石来，日本人。继续统治台湾，像琉球安尼，咱和美军占领，咱即马大家咧讲的语言拢拉入去，都唔是咧讲北京语啊。啊，讲到北京语，我就原来一个真感叹，就讲民进党绿营人竟然把闽南语当作台语，闽南语伫台湾已经为电线工已经开始。伫台南吼，安平遮，把闽南语当作官方语言，到今已经到383年。啊，因为这个语言伫台湾遮久啊，所以变成一个强制语言。因为闽南语有文字，所以我都传承。啊，咱的所有的本土的这个平埔族的语言无文字，所以一直失传。结果咱民政府或者民进党的人，把闽南语当作台语。好，正港的台语就是咱的平埔族还是高沙族，这些语言才是正港的台语哦。这个观念要先建立清楚。那么你来看，蒋介石因来到今年70冬啊，来拢强力推行北京话为国语，有无？咱这卖人，尤其少年的。北京话讲个作连登个，连到闽南语讲个呢草连带，啊，然后继续过超过50冬啊。后日可能会变讲北京话就是台语，你想有可能无？有可能啊，因为即摆囡仔生出来，你伫幼稚园，老师讲北京语，转来就看。卡通片，哦，都什么东森悠悠迄，嘛是北京语。为小学一直到中学，拢种北京语的天啦。啊，你甲想，这些人以后客家话也袂晓讲，哦，闽南语也袂晓讲，佫较歹讲咱本来平埔族的话语，也是高沙族的话语，哦，所以，好，敢若离题啊，来，佫倒转来哈，来。那么，伫国际法的规定规范内底吼，中华民国1949年就已经灭亡吼，无法度代表中国啊。吼，好，中华民国敢若剩金门、马祖，伊是一个残余的国家，敢若死蛇、活尾流，吼，头前99%拢死啊，剩迄个尾啊，还佫伫遐拽咧，吼，好，所以
中华民国已经死，当然无法度繁衍啊。那么台湾国还未出世，免他入联，一个已经死啊，一个还未出世啊。所以咱台湾那夹在中啊，悬在半空中，台湾地位未定啊。好，再来来看那个精神病患的 case 哈。一个精神病院哈，啊，拢关一挂有精神病的人。啊，这三个病患，当然每三个月，医生拢会叫来伊的诊疗室，去检查看卖，测验看有进步无？药啊，安尼食有效无？那无效爱改药啊，食一粒无效爱改两粒安尼。啊，这么叫来三个坐好了，医生就伫个白色的壁画一个门，用签字。起一笔为门，为一个门把，讲啊，啊恁三个拢好啊呢，会当出院啊，会当回去啊。真正两个就装起来，抢门把，抢要出去。医生就多害他，啊，这两个，还佫继续换药啊，啊药还佫开较重嘞，这还佫继续医。啊，进来换伊讲哦，啊一个无拢无叮当讲，安尼这个好啊款，医生装完伊。笑笑啊！问，吼啊！你好啊！你吼啊！你那也无要出去啊？迄个说，甲讲，啊，迄两个笑的，啊，手机伫我这无来，甲我摕手机，要哪出去？我啊，说这个佫较严重，哦。期望越高，失望越大，哈。这三个病人，伊拢无认为家己有病对无？拢认为好啊，因为头前迄两个冲个就要出去啊。啊，电脑较严重个，迄个讲锁匙离啊呢，吼、哦，无来家己锁匙变哪出去？好，头前迄两个冲去抢门个迄个吼，无台湾意识，无独立思考能力，无党无派。这个无独立思考能力是国民党造成个，吼、哦。国民党上爱用标准答案，咱迄阵为需要考试，都拢爱标准答案。这个填充题拿两字的，你拿写三字唔对，吼、哦，写一字嘛唔对，一定爱两字，填充标准答案，吼、哦。啊，训练到咱台湾人拢咧等标准答案，拢咧等长官的指令，家己袂晓思考，讲啊，这代志要哪解决，拢咧等顶官的。统一下达一个指令，一个命令，一个动作，不好你台湾人当头壳，好、哦，所以你看台湾人来这边，不好你想赢，那想赢就叫你这石头搬去啊，阿妈在个位啊，佮搬倒转来，拢在做这款工作，不是咧左边去右边回来，啊右边去左边回来，拢在来生咱台湾人，好、哦，伊啊浪费时间，迄阵这边爱做三档，做两档。啊！是咱民政府开始攻击，讲美国讲你是安怎叫阮被占领区的人来做兵，这违反国际战争法。哦，唔卡即马兵役一直减啊！即马他剩做十个月哈，就听我。好，第三个是独派的人士，伊自认为握有台湾独立建国的钥匙。啊，我民进党都上大党，哦，我党员三七十万人。啊！恁民政府，唔卡差不多三四万人呢，你无来砍巴骨，你来无来提我的钥匙，要哪建国？歹势，咱唔是要建国，咱是要回归日本，要台湾地位正常化、正常化，就是咱等于大日本国，吼、哦。那么，这个医生是咱台湾民政府的成员，已拥有正确国际法理，能眼观察。要医治生病的台湾人，啊，咱来遮上这课，就是咧学做法律上的医生，吼，啊，你学好呢吼，唔好出去，医无好，佮医者错开呢，哈哈。啊，咱要出去宣传咱这个台湾民政府这个国际法理啊，你绝对爱先功夫练得好，唔是讲来遮。初级班隔壁间上了，你就拢做够啊，也袂使。我迄阵嘛是，昨下拄开始拄着秘书长的论述后，我做认真读，
两本册读完，有无？读我昨日讲的美国军事占领下的台湾，甲台美关系关键报告，迄两本读了，我认为讲我足牛的啊！哦，倒去看我较早遐民进党的人，倒咧讲讲法律啊，啊，民进党嘛真侪高人哦，我嘛足够编的呢。哦，不是他们编到安尼，两个颔棍啊拢颔棍啊筋拢断好条啊，有时啊编到过会断刀啊。尾后我想想，唔对。虽然好朋友，虽然过去理念同款，拢要为台湾好，但是咱已经知影讲，伊惊独派偏移，啊，咱已经为独派跳出来，咱台湾民政府这个法理论述啊，咱要甲好朋友讲，绝对爱轻声细碎，吼、哦，话爱讲较温和的，吼、哦，你硬你得理不饶人，理直气壮，等等不会得到他的心。伊那封锁伊的心，你搁安怎讲到外耳，伊听袂落去。啊，所以爱学，有人讲软舌坤猪，吼，啊是软舌牵牛。有一条说软了，但是我都甲只牛遐大只牵咧行。或者说，或者温柔的力量，尤其那女孩子哈，那也让有女孩子的咱的同心做伙去讲。有一个女孩子底下吼，那查甫就拢会变较心思。啊！你莫咁咪安尼煎噶吼，脑筋唔都要白去哈。OK， 啊！迄阵我有时咧咁样讲的时候，有时一介讲，咁几下讲啊。啊，有诶，一个边啊吼，都咧塞白尾啊，讲都有咧闭啊，讲我咱咧破去啊。我迄阵定拄着，爱较忍耐咧，因为因无了解，所以甲咱比这个动作。有诶，较好朋友向白个走来，甲你蒙头个呀，你有发烧烧歹无？无要紧啊，即款物料拢无要紧吼，因为咱是怀着好心咧做好事嘛吼。讲了这，来讲个故事吼。古早两个兄弟啊，拢咧抬猪啊。啊，伊两个迄阵古早无闹钟，所以拢叫两个拢有约束，啥物人先起床就爱叫对方起床安尼。啊，叫抬个。四月五十岁，吼，中年的时，这哥哥、哥哥放下屠刀，立地成佛，讲伊不爱过抬猪啊，不爱杀精，要开始食菜、念经、拜佛。啊，但是同款，透早看啥物人先起床，那哥哥起床起来就叫弟弟，哎，弟弟起来抬猪哦。啊，那弟弟起来讲，啊，哥哥起来念经拜佛咯，安尼，结果两个百岁年老了。两个死了，哥哥下地狱。哦，哥哥下地狱，拄着阎罗王就抗议啊！啊，我拢食菜念经拜佛，你才会给我下地狱。伊讲啊，你着怀着好心做坏事啊！你是毋是拢透早起床就叫恁弟弟派伊去抬猪有无？伊讲有。伊在点伊，啊，恁弟弟是毋是拢？怀着好心做好事，伊拢起来叫哥哥来起来念经拜佛了，哦，所以伊上天堂。所以咱不要怀着好心做坏事。作者，你的亲戚朋友，有咱台湾民政府的人去甲你讲，叫你好好意，叫你来遮上课，是毋是有好朋友，还是你的亲戚甲你动？唔通哦，莫去，迄诈骗集团，讲咱是诈骗集团。在你来安尼听，初级班、高级班听了，咱咧讲的是国际标准的法理。法理你知影，即就是即两个人，对就是对，唔对就唔对，吼，无迄个模棱两可，吼。所以，你也感谢你的亲戚朋友好意，甲你介绍来遮上课，甲你头壳内底国民党的本色甲清出来，吼。好，理想建构台湾。未来的模式哈，好来，第一个就是美国军政府治下咱台湾民政，和咱台湾人驻地，哦，爱驻地一段时间了，稳定了，较要求要台湾返还，哈，等于大日本国，过来嘛爱学立陶宛，哈，拒绝军政府体制下选举，和投票率低50%，你那50%以上。定的台湾人差不多拢觉醒哈，
过来尔琉球访问模式哈，跟日本结为邦联还是联邦？哦，联邦就像美国安尼，哈，啊邦联就是像大英国协安尼，哈，好，啊就成立变作一个中立国，好 ，OK， 好，好，过来咱来检讨本土台湾人对美国的期待，哈，真侪人上高级班了，都拢会来跟咱反映讲，啊那也不爱叫美国。把经费予咱台湾民政府来发展组织，啊，咱秘书长会回答是安怎讲？咱台湾人爱有台湾人的骨气，台湾人的前途爱靠咱台湾人家己来打拼，家己来集资招人来发展咱的组织，吼，唔好阁予外国人来甲咱资助，啊，这是上基本的条件。当然啦，美国要主动甲咱斗三工。咱当然反迎，啊！是其他的国家要跟斗相共，咱是无反对哈。但是你袂使跟他强力要求，讲美国你来拨经费予咱哈。过来第二，有人讲，那无叫美军赶紧来占领台湾啊，把国民党共那个中华民国赶出去。好，第三，那无叫美国把中华民国刷去金门马祖，大部分拢会讲这三个。但是有一点你要先会记，咱是什么身份地位？哈、哦，咱是被占领者，美国是占领者，是伫顶管。美国占领者，伊有最高的权力，哈、哦，叫做高权。他的命令，哈、哦，伊所讲的就是命令。咱被占领者一定要执行美国军政府的指令，啊、哦。好、哦，咱来知影讲，咱迄阵第二。也就是世界大战，咱跟美国是敌对国啊。今摆咱是被占领者，美国是占领者，这个上下位阶，咱来搞清楚哈。美国对咱民间有两项要求，咱敢准备好啊？这两项你若无准备好，顶管者咱拢都无资格甲美国讲，爱叫美国安尼做安尼做。啊，这两点是对两点，对美国讲，你要训练四千个，哈，读个清楚的。民政府的官员，过来要发41万份的台湾民政府所发的身份证。这身份证有这基础的等于民意基础，啊，这41万份的这人就是咱的支持者，啊，会这样替咱广为宣传台湾民政府的理念，哈。这两人做了，咱较有资格来要求这，啊，对不对？啊，不会变成啥？咱是敢若讲，咱是一间公司的员工，啊，咱去洗手间拄到董事长，啊，讲董事长，哎，涂骹全粪扫，你来无爱捡捡的，煞员工咧指挥董事长，啊，上下位阶没有搞清楚，咧要求讲，咱的上司来做这个工作，啊，安尼唔对呀，哈，好，好，过来看。这个麦克阿瑟将军讲哈，台湾是一只未停的航空母舰，哈，台湾人应该爱亲美日来共同防卫台湾。你要马英九，伊用的策略就是联共制台，好吧？联合中国中华人民共和国来压制台湾，所以即马因看阿强安尼做嘛子的，还是来做啥的？啊！咱以前和掠伊做兵，吼、哦，伊有征兵，啊，叫咱讲爱堪伊反攻大陆，要杀猪拔毛。结果因即马拢堪将军，堪将军做迄个啉红酒，吼、哦、啊，生意人也同款，拢利益过挂钩。台湾去中国发展较好的一个样板，旺旺集团，好无？即下转来小白甲，吼、哦，甲中国时报买起来，吼、哦，即马拢。敢那是共产党的，因的中央党报吼，拄啊都像个新华社安尼共款吼。啊，咱台湾人，迄个国民，迄个马英九成功，哎，伊怎啊？伫个马基奥事件咯，马基奥这个，堪伊日本的男朋友，拍咱啉酒了，拍咱台湾的司机，哦，电视连续今日报几礼拜。套炸报告，报告消炎，就是咧激起台湾人仇日的心态，哦，不要让咱跟日本人惊伤哇，
过来，家己台湾日本时代留了一挂作祟的建筑物，拆到要了呀！你去日本化，哦，一挂日本时代起的作祟的迄个日本式的建筑物，拢头要拆了呀！哦，过来，迄就是你把咱对日本的好印象拢抹除掉，哦。过来，伊利用毒美牛事件有无？美国因农业部一直要要求讲，爱开放美国牛肉进口来台湾。哦，啊，迄阵有瘦肉精有无？但是国民党就把这资料，上好民进党的立法委员关闭了，等到伫立法院，伫咧咨询，伫咧骂美国。我想啊，美国才要求。要进口毒牛肉给咱台湾人吃，哦，还要制造，就电视报纸翕的拢曝光，民进党改成咧捍卫台湾人的健康，啊咧反美，国民党咧借刀杀人，民进党的人唔知影，伊就是要让你仇美仇日，因为台湾的安全就是伫美国甲日本，啊你若敢甲仇美仇日，到台湾啊发生代志，美国甲日本准严格么无呢？看你安要安怎，恁家己处理。袖手旁观，马英九一个生者，咱台湾人莫中计，哈、哦。马英九讲叫咱莫讲迄边叫做中国，爱讲大陆，咱就天天爱讲迄边叫做中国，安尼较清楚。因是中国一国，咱是大日本国台湾。咱台湾伫遮，啊边有一个罗马国家，叫做阿强啊，吼、哦。啊有时啊，暗时啊，你困我一届安尼，空思梦想嘛，吼、哦。你想讲，咱来遐衰吼，啊，他会伫遮吼。啊边啊，阿强啊，佫伫福建，讲差不多千五粒的飞弹对准咱呢，台湾作危险的。我定想讲，咱啊，民政府执政吼，啊来开国际标。和全世界上聪明的发明家、科学家发明两样物件，对吧？第上来个上大机的机啊，为台湾下骹个机个机号灯，啊，佮发明上大粒、上那个引擎核子的迄个动力的这个引擎导下骹导了，啊，准佮开来，我感觉加州下骹这个圣地亚哥才敢若袂歹。因为这是美国的航空母舰的母港，啊，这军事设施的防护足好的，啊，甲开来这吼，啊，这吼，甲佫无风台，佫袂伤热，嘛袂伤冷，气候温和。因为我2013年，我有去遐过吼，哦，九月份了佫凉凉啊，足好的，九月份照讲咱这冬热呢，吼。差不多这个位置袂歹，啊！你莫使想入去侵入领海，袂使。差不多伫咧100公里外头，通找一个所在触礁和钓咧。哎，捆网捆麦有袂放下？啊，是啊，咱哪会当住遮足好个吼？因为我有甲研究，遮无风台，啊，咱伫遮吼不时。关岛遐都不是冲一挂风台来吼，热天就风台，啊那寒天就是中国来的沙尘暴，还是寒流，我要寒死啊！好来，咱来看阿强啊吼，迄个乌克兰离苏联解体了吼，这只航空母舰船无继续做，船底下下个后个要派，啊阿强啊知影，船伊个开2000万迄个买断啊，经过差不多10年的改装。迄阵乌克兰要买的时候，知影讲伊这有可能会许阿强啊提做战斗用的航空母舰，所以要买的时候，把内底啊引擎啊设备武器拢拆啊，空空空，剩空港船，开到要2年的时间，迄只无动力，所以要用拖船，头前扭，后壁搁两只嘟安尼，嘟到要2年，才嘟转来因中国的青岛，啊，经过了10年安尼，因家己到家己。演进去哩，吼、哦，啊！咧试航，夭寿啊！他会牙烟牙即型的，我讲这可能像清朝时阵遐土炭、遐煤炭的。你甲看连演进都做袂好，吼、
做家拢摇烟。咱台湾啊，开车呐，老车呐，开几十年啊，摇烟都差不多淘汰啊。哦，就是表示讲迄个烟瘾歹呀。做新的烟瘾倒去，就加质量的乌烟啊！你看有食力无？看因的科技外含慢。哦，这外国良好出行哦，就是安尼经营。啊，这拄啊足趣味。那赛季只出来，拢咱拢免用外高科技的科技，免用什么 GPS 卫星定位，免那看下咧个因跑向安尼个拍就对啊，对不对？所以我尾下个换做台语讲，瓦良共和啊，瓦良哥啊，换做瓦良共和。啊，咱即马个笑吼，伊买拍摄总改名，改做私人号吼，私人叛变的私人号。啊，反正在伊讲，好多西人好啊。啊，咱即马个笑笑了，即马佫改名，即马佫改叫做辽宁号。啊，反正在伊讲辽宁呐，哦，啊，瓦良公啦，啊，西人啦，啊，辽宁啦。啊，即马那个笑吼，即马唔知要改啥，唔知啊吼。啊，今天这只足趣味，全世界吼、哦，航空母舰顶管无飞行机、无战斗机的都这只，哦，清洁溜溜，规个甲板足整齐。问题出伫底，就是因的舰载机吼，买落来迄条拦截索，俄罗斯袂瘾买伊啊，哦，乌克兰迄阵无买伊空壳船，无拦截索。所以飞行机买落来，无法度刹车，挡袂掉，会载落海。啊，尾啊，去年毋知去甲对一个国家吼买中国的款吼，有即马听讲有到拦截所，但是我一直无看到影片吼，一进到底飞行机安尼飞落来降落伫航空母舰安尼，一进到底无我看拢真济。啊、你来看伊这个滑跳式的甲板，这个就是陆攻的甲板。美国因的甲板拢平，无像这款滑跳式的。哦，这就是陆攻的军事设计，开用滑跳式的甲板。哦，表示讲这是万人才有两台这个航空母舰的哈。这炸美国第二次世界大战，人伊就用平式的甲板啦。哦，好，所以。中国人讲，因的科技啦、军事武力偌强，拢骗人。哈、哦，咱来看讲，人雷根做总统的时候，啊，伊伫1982年九月就成立一个太空司令部啊。哈、哦，这个专门拢咧负责人造卫星啊、甲洲际飞弹，哦，要来安那保护美国的本土。而且雷根迄阵佫创一个战略，叫做“星战计划”。这个星战计划原来是压垮苏联最后一根稻草之一。哈、哦，苏联经济本来就不好，因共产国家迄违反人性。哈、哦，本来你若讲较敖的人，叫讲敖的人爱手头爱撸管，结果共产的吼、哦，你敖的甲戆的待遇拢同款，安尼造成大家拢浑水摸鱼，所以生产力。足低，所以而且冷战的结果哈，美国一直发展新的武器，一直发表有啥物较先进的武器，苏联对你后壁一直足，用尽因全苏联的国家的人才，我那对你发展武器，啊，这发展武器无生产民生的物件哦，人民生活足困苦的，到尾啊，连要买面包，拢爱排队排几啊点钟。买一个牛肉切片的牛肉，还排几啊点钟？所以苏联的富人人起码买罢工，直接规队带去工厂，叫因翁讲免想做啊，阮买无物件通好食啦，大家拢出来抗议，所以引起规个苏联动荡。好、哦、啊，迄阵为了要雷根的星战计划。苏联投资足侪钱，伫这无用的军事研发顶管顶，造成到尾来经济崩盘了，规个苏联全解体。哈、哦、，OK， 伫安尼结果下，
你会当看讲，即卖目前中华人民共和国，我那咧沦入这个状况啊，因个军费一直咧增加增加，但是伊研发出来迄唔是正港因研发，拢去偷客。以前你要去美国偷摕这个军事的机密哈，啊是制造的技术，爱潜伏。作战都要派留学生呀，留学啊，想办法入去什么贝尔实验室，什么关来，遮一挂军方吼，洛克希德马丁公司因遮的实验室，这足困难的，你要潜伏足久的，靠我都较接近核心，接触到一挂机密的资料。但是今麦唔免呢，今麦用网络骇客直接骇入去，在美国波音公司吼，因遮的。军工产业在电脑主电脑里边，也都一定偷给做些物件。OK， 所以中国人我那算巧，但是伊基础拍无好，伊个基础材料无多做。就头拄仔咧讲一条 YS 有无？拦截锁，迄是高科技的产物呢。迄条锁啊，爱有韧性，刚性爱有搞，就是讲我来讲瞬间安尼，可能记录来咧冲击力差袂当。所以这更是你知影，更就是钉，更钉就到切到钉。但是你还佫有球度，伊个冲击力还佫有像我有像弹性安尼吼，还有记忆性。伊有旧料，你看 YS 会修得正来料，伊会佫平整起来，袂拍个球。咱一般呐超过撞击力旧的，迄 YS 拢球的，吼拢变形。但是迄条 YS 爱做个。无袂安尼，后迄、那个就是后坐力的作用哈。好，啊，咱来比较美国哈、哦。美国伫1969年的阿姆斯壮的登陆月球啊哈。啊，即我咧拍的是阿姆斯壮，他也拄啊拍自己撞造出来，不小心撞上月球哈、哦。阿姆斯壮不小心就上了月球。我嘛捌迄阵，我叫我甲你拍字吼，啊，公交公公司讲，明仔员工明仔8点伫广场集合吼，所有的工作人员明天8点在广场集合。哇，啊，出去用笑噶，因为我拍唔到，选字我拢用注音啊，选字选唔到。工作人员迄个员哦，我甲迄高三那个人员。所有工作人员明天8点集合。哇，我笑个。啊，这是注音符号哈，有问题。好，那么你看，人1969年，哈、哦，差不多46年前，美国就登陆月球啊，哈、哦。啊，中共呢，伊到2010年以开遐有太空舱对接啦。啊，你看那查人王。中共伊即马登陆月球嘛，啊，输人45吨，吼、哦。啊，太空科技就是代表你这个国家的军事科技的发展的能力，吼、哦。何况伊做的拢是靠乌克兰、靠俄罗斯，还是靠网络骇客去偷的一挂技术，硬做较做出来的物件，吼、哦。你来看。中国较近连电脑迄个晶片有无 ？CPU， 迄个微处理器哈，迄条心脏也无在了做哈。好，好，来，咱过来看，台湾经过多年来民主选举后，逐渐转变为主权独立的国家。这就是民进党因个国际法的专家叫做陈良基伊家己讲的，真可惜。这个是错误的哈，因为这是国际上无这个的法源哈，国际上嘛无这个先例。过去，咱比如你嘛捌小肯讲，就跟他讲，这个逐渐转变哈，就跟他讲，你开一只，他在如龙啊的马古扛面就作工，哈，你开一只如龙啊，看看可以。开几年啊，主人慢慢转变，会变做变入的，无可能嘛？哦，但是
因就有法度发展讲即句话，讲咱有投票、有民主选举了，所以台湾就已经变作主权独立的国家。国际法无咧甲你承认即个哈。好，因为台湾的战争在还未很清楚，主权还阁在美国手里。这条你若无解决，台湾的地位无可能解决。美国的损失，他不会平白无故损失啊，就准放台湾互你走。啊，美国人，遐美国大兵是咧死安怎啊？哈，好，所以美国讲台独代表战争。以前咱听讲台独会引起战争，可能阿强啊甲咱拍，结果唔是，是美国要甲咱拍。要搞清楚，美国是握有台湾债权的，的国家。阿强啊，抓头抓尾无名，所以以前拢咧讲，台湾是中华人民共和国神圣不可分割的一部分的事。咱民政府也论述一个出来，因即马就无咧讲即句话啊，即马拢干那讲，台湾澎湖是中华人民共和国的核心利益，干那一旦讲安尼。因为伊在以法理上、国际上的法理，伊站不住脚。好，台湾有两种哦，实施有两种，台湾也有两种哦。我咱来看，一个是政治的台湾，政治的台湾来，你来看，流氓中华民国的政管，就是台湾管制法来，即马讲台湾治理当局，伊的头家叫做美国在台协会。啊、美国在台协会监管的上司是美国国务院。啊，介奇怪，这个美国在台协会是一个民间组织，但是中华民国不只哪有啥物问题，拢爱去问美国在台协会的处长。好、哦，什么都是美国在台协会马首是瞻。啊、哦，美军，不是美军啊，中华民国的军队。因为妥妥不止马爱卡美国在台协会报告，好，讲因即卖咧做啥？好，上顶管这个头家叫做美国总统。过来，咱来看这个政治，诸葛瑾捌讲的，政治是高明的骗术，好，拄着人会当讲人话，拄着鬼讲鬼话，所以会当模棱两可，登来登去。政治语言就是外交语言，拢讲的足水亏。但是这边法理的台湾，咱台湾民政府伫遮，咱的头家是美国军政府，好，啊，顶管是国防部，总头家嘛是美国总统，啊，所以你注意看，法律的物件是电空空，一个命令一个动作，哦，美国军政府下令，予咱台湾民政府爱落去做，咱就爱照做，咱无啥物。讨价还价的余地，哈、哦，伊的命令，咱台湾民政府的人就是爱执行，哈、哦，听话照做，哈、哦，袂使予你安尼法理的中心思想变来变去，固定安尼就是安尼，哈、哦，所以台湾讲，美国讲，咱台湾袂使独立，咱就是袂使独立，咱干那会当台湾反还大日本安尼，哈、哦，所以这你要搞清楚。所以咱这两个，迄系统无同，吼。所以像那莫拉克风灾，美国国防部会派伊个军事设施、吼飞行机、甲这个军舰来台湾，吼来救灾，吼，唔是美国救难总署，吼，嘛是这个原因，这指挥系统不一样，吼。好，咱来分析新日本国兼大日本帝国。新日本国在1952年4月2日被正式脱离大日本帝国，然后在1956年12月18日，新的日本国加入联合国而自治。因为日本天皇在旧金山和平条约已经被限缩他的职权，未再去管理国家事务，哈，所以是乎日本人所算出来的那个首相。等于中立了哈，互因主地。这个另外一个讲法嘛，这样讲，新的日本政府等于讲较歹听讲，
叛离了大日本帝国。整个大日本帝国那时候就包括台湾、韩国，吼，啊，跟日本那四大岛、琉球。那么现在剩四大岛的新日本政府脱离大日本帝国，加入联合国。联合国那时候是跟大日本帝国在相争，联合国的前身这些同盟国，后来组成联合国。我等于加入敌营，本来相争的嘛，好吧？大日本国帝国在跟同盟国相争。一国在一个国家咧修建的，啊！一国在一个一个国家建后，1945年十月二五成立联合国，啊，差不多十一年后，新的日本国加入联合国。OK， 好。我即卖新的日本政府是自治政府哈，日本天皇无插哈。以前你看这红色的这种大日本帝国，台湾、韩国、日本包括。南区的岛拢要是哈 ，OK。那么，什么人该能讲伊叫做台湾人？哦，咱来看，第一讲啊，认同台湾的人，认同台湾都是台湾人，这句哪对？这个逻辑哪对？安尼，啊，咱台湾人来认同美国，就变做美国人。哦，认同台湾的人就是台湾人，安尼做者，较早真侪台湾人吼，包括中国人，去到美国就跳机，啊，但坐船来去跳船，落去都无要转来啊。因用卡认同美国，啊，结果美国敢要互伊护照，袂使呢，叫做非法移民，吼，对吧？好，第二个讲。爱台湾的人就是台湾人，那这个逻辑那对，胡锦涛、江泽民、习近平拢足爱台湾的，爱甲要死，爱要让台湾人死，哦，像刚才毛泽东讲的，要血洗台湾，哇！所以爱台湾无代表讲伊就会当做台湾人，好、哦，过来。住伫台湾人，哦，即民进党新发明讲，无论新住民、旧住民，哈、哦，只要你爱台湾、认同台湾，拢一定做台湾人。听起来敢那真好哈、哦，和解共生，好吧？社中庭咧讲的和解共生，困难呐、啊，嘿，较早拢讲，老一辈拢讲。高坎低，毫无共声啦，知无？迄阵有一挂台湾人，日本统治的时候，可能较无乖，许日本人警察甲修理，啊，伊就自然会反日本，啊，拢讲日本狗，伊这日本警察就是日本狗派来咧搞阮台湾人安尼，啊，所以日本狗煞变作一个日本的一个。代名词，哇！战后，这日本人拢遣送等于日本啊，哇！中国人来，中国人咧管，哇！惨啊！那会来一阵来，敢那会吞食，一直吞一直食，啊个四个，我被放在了安尼，吞到乱台湾乱糟糟，又一阵人来了，所以台湾人总甲讲啊，这哦比狗较不如，这拢低。啊、所以廟寺那里有庆典，有不拢有只大地公拢夹夹嘛，有无？所以夹夹嘛，为遮来供应低派势，规个讲夹夹嘛，因做讲因遐来就是低。所以有一句话，日本教走教起低来，好不？台湾人较知影，迄阵较开始知影讲日本的好啊，但是已经来不及啦，教起低来，吼。蒋介石在1949年为中国引甲要200万只猪来，予咱台湾人饲，饲到即马70吨啊！我妈妈因较早嘛有饲猪啊，我会记7个月，差不多200公就这样掠去买，然后我去注册买新衫裤，还是抬来食。啊，结果咱交税金饲只，饲70吨啊，未抬定。
到今咱还搁咧饲，还搁纳税金继续咧饲哈，还搁起两间厝好大呢，哦，起个豪华难民营。好，来讲到位来，好，过来讲有中华民国国民身份证的人，就是台湾人，啊，这搁录唔对，那摕这个身份证的人叫做中国人，唔是台湾人，好、哦，所以以上皆非，啊、哦，拢唔是。你若要做台湾人，绝对爱经过志愿、志愿哦，吼，有意愿，你有意愿，啊个志愿去办，根据合法的程序去办，就像咱咧请咱台湾政府发的身份证同款。你还有意愿，你爱去请日本时代户口登本，啊，爱翕相，把资料用个截传送来咱民政府的各地。承办人员哈好，经过合法的程序，根据，那就根据啥？那我觉得《公民权利法案》哎，迄、那个法案内底诶条件拢符合，你看这样合法这个新闻，到民间会新闻讲哈好，就是这张。这张我较爱甲大家讲的，就只要有一个 class 这个分类，你若拢合乎台湾《公民权利法案》迄个范。范例来的条件，你当得了 TW 的身份。这个身份的人，你靠资格伫将来咱台湾民众执政的时做公告人员、做公务人员、甲做教师。遐中国人，即马遐中国人咧做公务人员、甲教师。将来咱民众执政，遐人只要有人去甲补迄个位，伊就要退掉。吼、哦，伫咱的人员不足的时，暂时搁好做，但是只要咱的人训练好，都拢甲换掉。所以以后就无教育偏差的问题。要做老师，到底是爱台湾人，够摕咱民政府 TW 身份这个身份人，而且头壳拢爱来咱民政府受训过，有正确的台湾国际法理甲台湾历史定位的头壳，才会当去教学生，较袂阁教咱诶误我们台湾人的子弟吼。因中国人，我迄阵。我咧读册，读电子学哈，结果拢派迄个中国的中国来迄个移民来遮哈，道路来遮遮难民咧教，讲的话，因讲咧讲国语，伊咧国语我听拢无。伊讲，我讲两个互你听，边仔机，伊讲边仔机是啥？你听有无？边仔机，好，我实在听足久拢听无。到尾啊，他知影讲老师伫乌邦写变压器，变压器叫做变压器啊！你看，啊，真可固，真可固是啥物物件？结果叫做真空管。所以无解我拄开始读了有够痛苦，啊，尾啊我放弃。老师教我拢不爱听，反正拢听无啊，毋知咧讲啥。我不要我家己买册咧看，哦，我家己自修，迄阵啊误人子弟，哈、哦，还英语嘛是啊，我本来对英语做有兴趣，我，还、哎、老师都根本的英语都袂晓，早咧乱教，哦，伊个发音也袂准啊，哈、哦，所以迄种误人子弟，迄阵中国只要来哦，你若有裙带关系，唔捌字有我都做校长啊。唔捌坐过火车，唔捌看过火车，会当做铁路局代替的副局长啊！唔捌看过制糖会社的中国人来，伊我都做厂长、厂长。啊，佮派去台南有一个咸水有无？盐水风炮迄个盐水，还有一个盐水制糖厂，有无？哎，中国人又派伊做厂长，到门口看了盐水制糖厂。哦，汽车呢？哦，这死日本鬼子真厉害，盐水也可以制糖。伊唔知是干哪一个地名，就是讲这个这间工厂真正用盐水来制糖，哦，都打不赢他哈，搞不赢他。好，哦，那我这个台湾公民权利法，咱是根据这个权利法开来。
法治的修养，不是乱搞了。咱有法源哈，所以咱台湾民政府所做的拢根据国际法，一定要有法源，咱才会这样做哈。好，那么我是台湾人，唔是中国人，所以我爱台湾，我是提台湾民政府发的这个修养，唔是提这张哈，不要搞错了，提这张是代表你中国人，都爱提这张。开始正讲本土台湾人，哈，好 ，OK， 啊，这是行政书哈，日主名单这大概怎样哈 ？OK， 好，那么对咱本土台湾人有一挂期许哈，这张是成功大学，台南成功大学一张签啊，哦，我足爱去啊，好啊，去啊四五摆，大概伫个手啊下骹往上看，哦，看他怎么这么壮大。啊，不然我摕一张我翕的相吼，来摕一张来讲吼。这个敢那国民党，我你看，伊来台湾生根安尼，伊的条啊卡，绵绵密密深入到各乡镇里，吼，包括林，做者林长、里长，拢是国民党的条啊卡，拢摕国民党的钱，选举的时咧买票。苏南台湾的，吼、哦，头家代表咱台湾大地，苏南台湾的会官，食甲国民党安尼肥肥，遮大张，恁要演伊演落倒困难。啊，咱种有啊，咱都有民视电视台，有三立电视台，有自由时报，安尼，逐工咧甲连咧甲骂，骂看会倒未？无效，迄个呐，就为咧做红台尔。即个尾溜可能有一挂叶啊落去，但是即个主干、即个根系拢无歹去，所以伊规长好。啥物风波一波一波过，拢淹你袂倒。食安风暴无代志，啥物塑化剂吼，拢敢若无解掉安尼。OK， 好。但咱民政府伫遮咧，咱大家伫遐上过，就是咧挖国民党个即个根基，要甲根甲挖断。即个金乌灯，伊无法度阁继续带台湾、输台湾的会官，伊就爱倒，吼、哦。OK， 所以恁来功夫学好哦，吼、哦，做医生吼，咱、哦、个国际化的医生吼、哦。OK， 啊。嘿，盐类好啊，对了。啊，咱就是拢咧做盐的工课啊，吼、哦，对不？吼、哦。啊，你看。这两千公八年在位，我的爬山伫东部海岸，吼、哦，有水无？台湾有水无？你有爱台湾无？敢那无啥爱呢？细声细声，无够爱。你有爱台湾无？哦，台湾真正水哈，这就是后山无开发的所在，足水的。但是我迄阵翕这相，我无想讲今仔日大家讲。其实台湾水人无水命，水姑娘啊，人人爱，大家抢来唔抢去，三抢到三个拢要拆拆破去。好、哦，台湾真正美丽的宝岛哈，人见人爱。日本人嘛，那个地仙公看到啊，也爱也来占，荷兰人来啊占，日本人来啊占。OK， 你看，咱拢咧做人的基地。荷兰人来，咱是伊个贸易基地，吼、哦，伫安平开始叫咱平埔族个去掠迄个鹿啊，梅花鹿，也是水鹿，出伊个皮，因咧外销遮个物件，等于北欧，也是迄个东北啊，迄个韩国啊，日本，会当赚足侪钱，啊，佮种甘蔗，迄阵甘蔗台湾个纬度会当种甘蔗，吼、哦，所以做出来乌糖。迄阵是高奢侈品，食品吼，一定卖足够个价格，对荷兰人趁真侪钱。哇，郑成功来，咱个变个反清复明的基地。啊，即嘛台青来，这台青个官员来捞钱的基地，因有三年官两年满，伊无好你做上久，你上过来只三年了，就要换班，换别个新个过来，伊无好你大家阁继续扛。原住民哈，平埔族的，夹夹做一个，唔，要搁反清复明哈。
所以三年的官，因两年就歪哥落地拢甜甜啊，满满满。啊，结果咱变成捞钱的基地。过来日本人来咧，哦，发现台湾真正是物产丰富哈，一年量收三季，两届稻米，一届杂粮大豆、玉米，好番薯。所以有这个粮草，日本才有资格发动南太平洋战争。因为三军未动，粮草要先行。好、哦，你有这粮草，你才有资格发动战争。啊，无粮草，遐兵啊三天无食饭，两脚变啊烧战。哦，包括迄阵，我讲在，伫南太平洋这丛林战吼，这种热带丛林，好加在有咱高沙这义勇军，你甲日本军斗三天。所以日本人足尊重高沙义勇军，吼、哦，讲这人正刚子，比日本军佫较日本军佫较贤少点，因为呐，因烫只脚，行路无声，啊，日本拄开始无配给，伊拄开始做军夫尔吼，迄阵啊，要台湾阿袂正式进入日本的版图的时。是1945年四月七日开始这样有正规军哈，开始这样发布去给你。结果，伫丛林作战里头呢，迄阵无好的卫星定位，干那靠指南针，啊有时啊指南针派下面呐，你伫山内一定迷路。但是咱咧高沙的原住民族，足够看星象定位，所以有法度甲日本军遐失散的、失联的无线电无法度联络到。伊山有时啊隔一支山，迄阵的无线电。发射功率无法广，不堪后勤补给的上粮食的脱节，无饭通去食面呐，拢靠咱高沙伊伫丛林的这个以前伫台湾丛林的这个经验，设陷阱掠动物，也是看植物的心，也是根茎上面会当食，安尼出来取下日本军，所以这日本军尾后活来，非常佩服咱高沙义勇军。包括迄阵派去拍菲律宾，日美军的一个基地，后壁靠山管管三面海，伊敢若想讲我这三面修好，无可能为后壁来，咱高沙义勇军唔知几百个，真正为后山渗透入来，修路段啊，轻轻的弄个密密麻麻吼，规个美军规个防线拢乱去，所以迄个基地无偌久就。日本軍給佔領起來，所以高沙義勇軍真的有夠厲害，所以上早上厚的野戰特種部隊就是我們高沙義勇軍。好，說到對呀，說到日本南進基地，台灣變日本的南進基地，戰後換蔣介石的部隊來了，因1949年國共內戰輸，整個撤退來台灣。咱煞阁变中华民国反攻大陆的复兴基地，哇！即到尾四百年，咱拢咧做人的基地，吼、哦！来，你主要看这山顶，这个是人造物，这是九鹏中山科学研究院伊的飞弹啦，最后拢来只起下，哦，那呢九鹏飞弹基地的一家。这嘛是搁一个基地，所以咱拢咧做人的基地啦，吼、哦。啊，唔忙有一天，吼、哦，咱赶紧，予咱美国会当予咱台湾人自治，吼、哦。啊，予咱台湾人会当较好过日子，吼、哦，唔免事事行行拢看人的面色，吼、哦。啊，咱呐回归日本，吼、哦、啊，成为日本的邦联，咱变做家己会当。自治，买咱买这样加入联合国，吼、哦！你看加拿大加这个澳大利亚，虽然以尊日那个天那个女王，吼、哦，英国女王为元首，但是因嘛是个别加入联合国，受到联合国的保护，吼、哦。那以联合国的成员国，那受到其他国家武力侵犯，也这样被派维和部队出动，吼、哦。好，那么今仔真多谢各位了，哈、哦！我这部分先讲到这。那么过来看这个杜拜，好，我两礼拜前去杜拜。杜拜阿拉伯的国家，咱的观念拢想啊，迄条
足浓厚的阿拉伯拢沙漠吼、哦，应该是无啥物好个建设。结果你啊看，因虽然欠水，但是因个绿化做比咱台湾好足济。台湾的水是安尼做个济个会做水灾，但是因无水，因用海水淡化，会这样搁伫沙漠起大楼，搁起即马全世界上悬的杜拜塔，好无？因改名叫做哈利法塔吼。哦而且位杜拜塔翕个，你甲看因个厝顶，连屋顶都这么漂亮。我去杜拜发现，因无违建，无电话线，所有的电线拢地下化，所以环境看了足清幽个，无铁皮屋啦。包括因个捷运也是高速公路迄个高架迄个条啊，包括个护栏，拢考察过，搁雕花雕，毋是像咱遮拢。阿姆迄个帮模拆掉的尊崇啊，无，人伊阁经过美化，所以因对美学的观念足重视。咱台湾输人输天天，台湾为蒋介石带遐人来台湾了，台湾较开始有违建，无日本时代嘛无违建，吼、哦，违建现在会流行伫台湾，伫中国伫台湾做官家人收红包嘛，我违建啊来举报啊，开单罚单。啊、你就要借红包，啊无不急的，要来给你贴，吼、哦。好，咱算较衰，有一个罗马国家，啊有一个国民党，哦，台湾人这个苦难唔爱当子吼，所以咱大家要继续拍拼，感谢各位，多谢，谢谢。